小儿咳嗽糖浆呢，它的主要成分也是以杏仁、桔梗这个桔梗、陈皮化痰止咳为主的化痰止咳为主的这么一个中成药，所以呢，它适合用于小儿咳嗽、咳痰、痰多、壅盛痰多壅盛，而且呢，糖浆呢，那么口感好，也利于小儿服用也利于小儿服用。临床效果呢，只要辩证是属于痰湿运肺的小儿咳嗽糖浆呢是非常好的非常好的。但是对于有这个风寒咳嗽、风热咳嗽、燥热咳嗽那么单纯用这个小儿咳嗽糖浆呢，那么可能力量呢就显得相对薄弱了因此呢，在选用这个糖浆的基础上呢，我们要辩证要辩证。根据不同的这个病机特点是风寒的，是风热的还是由于时机所引起的痰浊那么我们要进行这个处方用药了要有处方用药，这样的话呢，临床效果才会突出临床效果才会突出再有呢，糖浆类的呢，毕竟是中成药，它起效呢相对较缓。